就是我女装为什么杨紫死活都看不出来，这点我就觉得很鬼扯。谁不大喊吗？是秃头，肚子还可以减，你秃头你没办法。10岁出来，我应该生下来的时候就没了，光星捧月的就出生了，各种人亲亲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眼妹，欢迎大家加入我们大眼娱乐，鼓掌鼓掌欢迎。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线上新员工会议，大家先来自我介绍一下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玉文，我的工号是 XTJ0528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工号是 XTJ1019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yichang，我的工号是 XTJ1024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Xie Binbin，我的工号是 XTJ0525。迷惑技能大赏，每个人需要对着镜头展示只有你会别人都不会的独家技能。我算数很快，我随便出一个题目，然后我可以马上算出来。78×56等于多少？等于55。你这算什么？就我算得很快啊。我手给你掰到胳膊，这样你们可以吗？可以。你们肯定不可以，好吗？我可以。我有啊，怼老吴。我又怎么招你惹你了？我的技能是学刘畅。什么？学？这网络不太好。那挂了，那就这样吧。2000 years later， 我要学刘一唱叫，你没有听？对，哇哇哇哇哇！我跟你说，吴希泽说话口把鼻子堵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希泽。大眼好多问，接下来就开始我们的抽签提问。设置10岁、20岁、40岁、80岁四个年龄段，一人抽签回答一个年龄段的问题。哎，是刘一唱，恭喜你拿到我们今天尺度最大的18禁问题。20岁的时候初吻还在吗？刘一唱回答的话，你得放到10岁，你问他10岁初吻对不对？10岁的时候初吻还在吗？10岁初吻，我应该生下来的时候就没了。捧星捧月的就出生了，各种人亲亲我。第一是吴希泽，恭喜拿到我们的80岁的问题。80岁的时候，老年大学的班主任通知吴希泽又考了全班倒数第一名，请问你会？那就让他们请家长呗，把我爸叫过来。最好让我爸再揍我一顿，那我就开心死了。接下来王一文是吗？拿到了我们最安全的问题，10岁，请问哪部电影或者电视剧是你的童年阴影？鬼娃吧。鬼娃回魂。对，鬼娃回魂，那是我从小的阴影。玉文，你有那么年轻吗？那是你的童年吗？啊，什么？接下来是戚培新的弟的问题，40岁秃头和肚腩必须选择一个不要的话。秃头，肚子还可以减。你秃头你没办法，但可以植发呀。那你植发的原理是把你仅有的一些头发补到你空缺的地方。你40岁的时候你头发都没了的话，那你补啥？请大家分别形容一下自己在《长安少年行》里边的角色和担当。首先我觉得我们这个剧其他的那些演员都欠缺了一些智商，所以说我应该是智商担当。我这角色你说除了帅也没啥担当啊，只有颜值。刘一畅你开始讲。他弱智担当。卡了。他真没声音，急死你！所以他都是你装的是吗？对，他不是说我弱智担当吗？我是剧团最好的担当。既然把我的智慧担当抢走了，我就说我吃肉担当。那有没有关注网友现在就是对这部剧的讨论，符合大家的预期吗？不管是大家是提出的建议也好，还是表扬也好，就是谢谢大家，然后我们也会继续改进。那有没有就是想要反驳的吐槽？很多网友说那个独孤是安逸夫妻的粉头子，每次只要那个子安和一在的时候，独孤就在会旁边在那磕 CP， 在那里默默微笑，吃瓜群众。所以我想当场问他一下，这是你自己设计的，还是你只是笑场了？我都不知道我在干嘛，就自然的看你们在那儿那个，我就在旁边这个。那给大家一个畅所欲言的机会，讲一讲你觉得拍戏过程中剧情最扯的一个桥段。整个剧都扯，就是我女装为什么杨紫死活都看不出来，这点我就觉得很鬼扯。这男子居然穿女装，你成何体统？男子。我认得出来，你得了吧，你啥时候知道的？你心里没点数？你一开始也不知道。我知道了。他就老是一副意味深长的微笑，搞得像自己特别知道一样，其实根本不知道。我特别带问球比赛结束之后，依依腿流血了嘛？他那个腿的那个血量真的是有点多，那我们当时也觉得太扯了。血量是有点多。王一文流完了整个半年的血量。你别说哪
们换个话题吧，女孩子也不知道了。你们给剧里的五位男主角的颜值排个名次吧。我最帅，其他不重要。我第一，我第二，他们并列第一。那能不能说一下谁是最后一名？谢冰冰今天不在，所以我们就说说他好吧。假设今天王宇文站上体重秤，数字超过110，请问你们会怎么委婉的提醒他得减肥了？不可能，确实，为什么要假设呢？谢冰冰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有一个朋友，他110斤，他不愿意减肥，然后他胖死了。啊，委婉不？现在给王宇文一个反击的机会。假设现在三个男生站在泳池边，王宇文可以把他们踹下水。请问你依次踹水的顺序是什么？先踹西泽，踹西泽的时候，西泽一定会把那个独孤和那个心远一起拉下去的，我就不用多踹了。看一下能不能互相指认的那个问题能不能实现？他们在我哪儿啊？那现在就是说人名吧，谁最擅长搜索？吴希泽。那女一都说了，吴希泽。那吴希泽。你们也太敷衍了，我真的服了。谁是剧组的主妻？冰冰吧。啊，救命！你就算是要找个挡箭牌，也应该找我呀。嗯、但是我看今天采访，感觉你们食物链主播是吴希泽，反正动不动就把吴希泽推出来就对了。够难啊！希泽脾气最好，怎么说他都不会生气。希泽不咬人。那谁在生活里最小学鸡？小学鸡是什么？就是小学生行为。那谁最有偶像包袱？刘玉畅。我好事从来不会找我的，我跟你说。那谁是网上冲浪十级选手？喜欢大海吗？是冲浪。冲浪就是特别会上网的。我们大眼娱乐最注重的就是团队合作精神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考验你们四个人的团魂默契。团魂是真的。人手指游戏，四个人伸出五指，轮流说条件，不满足要求的人折一根手指，最先折完手指的人需要接受节目组准备的惩罚。将近三个月没有出过家门，你们都折，哎呀，别耍赖了。这。下一个，我蹦过极，这不得没蹦过的吗？我是男的。哇！针对一下啊！我放过羊。洁白的羊群。哈哈哈！还真放过羊身上，我操！那行。下一个，我是女的。Triple kill。嗯，来放。你们还有几根手指？针对一下，快老公，针对一下，针对一下，我身高1.8。我也有1.8，不好意思，各位朋友。1.78，我啥时候1.78了？我一直都是1.8。来，我们现场百度百科一下戚培鑫的身高。啊，不要，那个百度百科是假的。百度百科和戚培鑫没有身高。没关系，不是官方的啊。我不姓戚。可以。惩罚内容。含着一口水唱歌，我们想听青藏高原。那个刘畅帮你你得唱的让我们能听得懂，你不能光啊，他会有哭啊，你张开嘴吗？要不你换一个惩罚吧，你把那些柠檬都吃了吧。哎，我怎么变成主持人了？哎，兔子下岗了。别吃柠檬变唱歌吧。不行，你不能强加要求的，我就给你们吃片柠檬。不是一片啊，是一杯，我有。车轮画像游戏，四个人自由选择另外一位画性别转换的画像，画完以后你要描述一下这个画像，并且说出创造的灵感。我来分配，现在我画戚培鑫画吴亦泽画那个刘畅画我，给我画。现在感觉好像在艺考现场，我是个监考老师，你们四个在画画。那我们就开始对着镜头来分享一下自己的画像以及创作灵感。这个很明显我已经写上去了，培培他演戏特别会哭，就是只要说哭他马上就能变成女生的话，他一定是一个双马尾的妹妹。好，吴希泽，那你看这个两个那个树须须，然后独孤的剑，他的剑不能丢。好，刘一畅来开始讲一下你的。我这个比较精髓你知道吗？我介绍男王宇文。你这是个人吗？你这个你精髓，我给你写了标注，也很帅。来，我画的是女版老吴吴希泽，对，就标志性的会有一个小虎牙。就结束了。哎，我们最后来。拜拜。今天我们这个第一次线上会议就这么结束了，欢迎。好，那大家再见了。好，再见。
这个剧真的非常好看，请大家一定要去看哦。祝各位演员老师那个身体健康，那个阖家幸福。谢谢以上各位演员老师们的发言，好，我们今天的大演新娱乐就在这里跟大家说拜拜了，拜拜。拜拜大眼睛退线了，哦，大眼睛退线了。问怪癖吗？咬指甲吗？啊，你这不算怪癖了。80岁没有咬的应该是脚指甲吧？应该是。我为什么要咬指甲？就你喜欢咬。因为这个才能是怪癖。谁是宅家冠军？哦，我，你们三个都说我啊！3、2、1，我，下一个问题，快！下一个问题，小学阶段有没有暗恋的男生？没有，中学阶段有没有暗恋的男生？中学阶段，你掰不太好，我记不清。到我了，到你了是吧？戚北星接麦。戚北星，想象一下你40岁的中年危机。40岁不可能有中年危机，必须是秃头。好，秃头。请问你20岁的恋爱持久度？刚才是麦克风的问题吗？还是你没有讲？我公司的人告诉我装卡。